1月14日，贾乃亮抵达首都机场，低调走起 VIP 通道。他和助理上车后，驱车来到为央视附近的一家小饭店。一行人点了6个菜，花了200元不到。饭后，贾乃亮一行人前往央视大楼。他此次前来是为了春晚彩排。排队过安检时，他一直咳嗽不停，脸都咳得通红。助理手里提着药，贾乃亮拿起一瓶感冒药，赶紧喝了起来。之后，一行人进入央视进行彩排。那仰望的人，心底的孤独和叹息，夜空中最亮的星，能否记起曾与我同行，消失在风里。